这口肉满足了我对肉的所有幻想。熟成的猪肉真的不一样，从来没有吃过这种味道的烤五花肉。Hello， 朋友们，我是小白啊。突然发现自己很久没有吃过烤肉了，真的非常想吃。今天就准备去大吃一顿 ，Let's go！ 快走，快走！哇塞！排队呀！现在要等多久呀？得等半个小时吧。我这后面满满一墙全是干式熟成的猪五花肉，没想到还有这样的特色，还是烤肉。速度的拿起手机，把所有招牌全都下一遍，坐等快吃。好残忍啊，真的！这些菜是我们今天的1半量，实在是饿得不行了，先开始烤了。这边的这一些小菜无限续加，我爱生菜。干式熟成了150天的烤五花肉，看看会有什么区别。多么好看的美拉德反应！看着这个肉，我更饿了。这边每一桌都会帮忙代烤，是吗？对，这种肥瘦比例焦香一点会更好吃的大五花肉，一口下去不知道得有多幸福。我竟然闻到一股淡淡的那种火腿的味道，不知道是不是我的心理作用。五花肉用山葱叶和山葵酱配着吃，一股奶香味儿，真是一绝。哇，撒卷一卷，来一块山葵酱。观众朋友们，我先吃了。好独特，这是什么叶子啊？它会发出一种很独特的香气，从来没有吃过这种味道的烤五花肉。你好，我想问一下，这是什么酱呀？这是生菜酱，是猪肉蘸的。下面来蘸一下这个特殊的猪肉蘸料酱。一口爆油。但是一点不腻，烤制的时候有一点淡淡的那种腊肉香，很绝。泡菜，这个泡菜应该是自己腌的，好清甜，并不那么偏咸，清新的酸甜感。来一大口。熟成的猪肉真的不一样，闻起来、吃起来都有一点点淡淡的那种烟熏味儿，但是又不浓重。太渴了。你们喜欢怎么吃烤肉？真的从来都没有吃到过一点都不发腻的猪五花肉。这口肉满足了我对肉的所有幻想。雪花牛肋条，哎，您怎么看着有点眼熟？是照片上那个吗？您亲自来烤啊？亲自给你烤。太荣幸了。哎呀，闻到香味儿了。这块我最喜欢，我最爱的牛肋条来了。这个可以吃了啊。先来一口原味的牛肋条。一口下去迸发出那种牛肉的原香感，来点牛肉小料汁儿，非常浓郁的牛肉奶香，来一片巨无霸辣白菜、生蒜、辣椒圈，很绝。激动的我筷子都掉了，来点干料。全部盖上，哇！我都不敢想象这一口得有多好吃。观众朋友们馋不馋呀？太舒心了，调味乌桑格牛五花，哇！这肉肉的满足感，牛肉蘸汁儿，猪肉蘸这个，那这蘸什么？那个就是干料啊，那你刚刚浇了一个小料汁儿，小料一调，味道挠一下上来了。牛肉不能烤太老，太老了就不嫩了。谢谢。你们就说有没有隔着屏幕闻到味道了吧？有点偏甜口的肥牛，我喜欢。来配生菜，这个肥牛香啊，一口吃到嘴里，满嘴都留香。烤的肥牛就是好吃，特殊牛肉吃法。哇，
3菇厚点的金枪鱼沙拉，灼拌一下。吃那么多肉，当然也要多吃点蔬菜了。油醋汁拌的我喜欢，长公主喜欢吗？心安了。下一盘山葵雪花牛肉，跟刚刚的牛肋条其实是一种肉，只是吃法不一样。对对对，这个搁那个山葵酱。长公主已经把她的蔬菜沙拉全部消灭完了，不知道从哪里吹来了一阵风，扑面而来了一股牛肉香。那我们听到这个滋啦滋啦的烤肉声了吗？多么动听！今天真的是满足了我对肉的一切幻想，跟刚刚一样的牛肉。这一盘蘸上一点山葵试试。哎，好。哎，很搭耶！哇，谁发明的？加一块搁这顶上。怎样？配上山葵酱，竟然有一种非常清新的感觉。哇塞，山葵酱蘸牛肋条是真好吃啊！香啊！我喜欢牛肋条，香气又足，肥瘦肉比例又非常的恰到好处。吃起来太满足了。哇，这么大口吃肉的感觉真好。原来山葵酱放多了也一样会熏鼻子的啊！我的酱蟹来了，长公主，我们一人一只。哦，下面是这样子的。哇，这满满的蟹膏。哇，咸鲜！哇塞，朋友们。太冰爽了。隔壁桌也烤得热火朝天，烤肉的声音真的太美妙，总是能让人产生喜悦的心情。有谁跟我一样，好东西总是喜欢留在最后吃？好爽，嘴里回甜。长公主吃剩下的，吃酱蟹跟吃冰淇淋毫无区别，肉入口就化开。啊，鳗鱼围一圈又是一道美味，白嫩的鳗鱼已经变得焦黄，嘴里含着蟹腿，没法说话。这鳗鱼烤出来挺多。长公主，我们一人一盘，裹上一点儿鳗鱼酱汁。哇，这种鲜烤的鳗鱼真的不一样，里面的肉非常嫩，外面有一种脆脆的焦褐感。原味也好吃，当然还是蘸上酱汁更美妙。鲜嫩呐，真是馋人了。这种鳗鱼的做法要比蒲烧的更有层次啊！观众朋友们来口不？海苔被吃光了。手捣蒜香虾，这上面铺的是蒜泥吗？对，蒜蓉铺的像一朵花儿一样，咕嘟咕嘟冒泡的小虾，代表着马上就可以吃了。哇哦，超浓郁的蒜香烤虾，我已经闻到了一股很浓郁的蒜味儿，但是我不怕。
哇，妙啊！你皮不吃，这个你已经被我吃了，我真的懒得剥。反正也能吃，有的时候是烤糊嘛。这个蒜香味儿一点都没有抢到虾的鲜味儿，虾又 Q 又弹又咸，剥皮真的很麻烦。哇，里面的肉太肥嘟嘟了。其实这种皮还行，但是皮也是不盖的不是？好吃。间隙之间来一点小凉菜，鱼皮。火辣鸡爪爪。刚刚旁边那桌的小姐姐说她想吃，我就帮她点了。比我想象中好吃啊。极其趴了的鸡爪爪。甜辣口的，这个拌饭肯定很好吃啊！人生大事不过吃喝二字。这个东西没有一个女孩子不喜欢吧？好吃好吃，我以为它会是那种黏糊糊的状态，但是没想到它甜辣中竟然透着一丝清爽。菠萝是烤肉最好的搭档，有人反驳我吗？菠萝也烤好了，其实它应该跟牛肉一起吃，我忘了有一道菜叫做菠萝牛肋条。瞬间开胃了。菠萝的汁水太丰富了，不好意思喷到你们了。今天的主食土豆海苔饼，这跟我们那边的洋芋粑有异曲同工之妙。老妈给你吃，好久没有吃粑了。里面超级的软糯，外酥里糯的感觉。不好意思，我突然就社恐了，在场的所有人都看着我，没有脸再吃下去了，快走吧。好了，希望大家好好吃饭，每天开心，我们下期见，拜拜。